坐，拜拜，拜拜。妙妙，你等我一下，我去换衣服，我们一起回。走吧。你坐在我身边，可是表情很不自然，聊的话很平凡，却很悲伤。你说你不相信活着就是为了梦想，甚至你更怀疑什么是地久天长。咖啡麻醉不了孤单，只会让。对了，刚才你说你不会爱上任何人，那是真的吗？100%肯定。为什么？我家到了，我先走了。妙妙，妙妙，我要让你知道你是错的，我一定要你爱上我。如果你愿意一层一层一层地剥开我的心，你会鼻酸，你会流泪，只要你能。难道你就不可以给我一次机会，不要让我成为你的问题，让我成为你的答案，好吗？人生是斜坡，中间站不住，要不滑下去，要不攀上来。我终于攀上了这个斜坡，看到了不一样的天空。如果人生有100个理由让你伤心，那你就要有1000个理由让自己开心。Yeah.